历经2个多小时拆解这台车的大架，马上就可以分离。大架分离后，接下来把发动机抬出来，准备解决。接下来推到我们的发动机解体车间，进行下一步工序拆解。开始拆解脱机外壳车件。像这种刘老虎车，平时保养一定要好好保养，不然时间久了，发动机就会出现问题。这也是大部分发动机出现问题的主要原因。判断零件是否需要更换回收，就开始下一步清洗加工。在组装发动机时，所有零部件必须进行彻底清洗，清除油杂质和腐蚀。清除完外部的油杂质和腐蚀之后，再进行我们的超声波清洗。这么一套流程下，就保证了我们每一台发动机的组装与流程。清洗发动机内部也不能少了车辆大架。接下来我们给大家做一个全面的清理工作，当然也不能忘了给线做防水处理。接下来开始压缸盖，这话不修啊！准备好清洗好的发动机，以及需要更换零件和电子塑料件，就可以准备开始组装了。这一步非常重要，也是我们组装好每一台发动机的基本盘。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。接下来，让我们的雷师傅给大家展示这台铁佛兰萨博班完整突击组装过程。
的组装，我们的装配就即将完工了。接下来准备把发动机的外部部件装上。外部部件装完后，就推到1楼进行最后的组装。外面就是这个皮的，后来这个。历经几天的维修，看看兄弟们装的发动机能不能一点就着。如蛰伏般纵享丝滑，像这样的一套发动机的全整备，几万块钱就能让动力重回巅峰，大家觉得值吗？